来，我们现在要教大家第二种调酒，第二种调酒叫做粉红金钻，这是我们自创的饮调。然后呢，现在我们就是要教大家怎么调粉红金钻。首先呢，一样是要加冰块，然后可是这次的冰块没有像日出那么少哦，我们要加大概8分满的冰块。8分满哦，跟刚刚不一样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用到小草莓果露，来，要多满呢1盎司的小草莓果露，要斜斜的放进去哦。这样才不会沾到那个冰块上面，颜色会不好看。然后接下来莱姆汁，莱姆汁，莱姆汁啊！哦，玩笑嘛。来，给你。然后莱姆汁要到0.5盎司就好了，半杯的意思吗？不到半杯，因为大家都有发现啊，盎司杯是一个斜角杯，所以其实里面的刻度并不是就是1盎司跟2盎司，大家要稍微斟酌一下。就是你倒满的话是1盎司，所以呢，大家就是自己大概斟酌一下吧。接下来需要什么呢？接下来就是把那个苏打水把它倒满，帮你拿，一样也是要倾斜的哦。比较不会破坏它本来的那个平衡。好，完成了。还没，为什么？还要把它调出有渐层呢，不然不好看。是哦。对，来，好吧，交给你。你技术好好哦。我没有很好，真的吗？真的。比我好哎。下次你可以试试看。好。虽然说我会准备变成粉红色。会那么糟糕吗？如果你太大力的话就会。哦，大家要把这些技巧学起来哦。好了，差不多就是这样啦。大家有看到从粉红色、深红色到透明的冰块，然后就完成我们的粉红金钻。你可以喝喝，谢谢。好喝吗？嗯，那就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拜拜。